我天生反射弧长，毕业那天，作为学委我留到最后关门窗，白宁冰是倒数第2个走的。他说要等喜欢的人一起，可直到我锁上了最后一扇窗户，他都只是静静地看着窗外的雨。这是被甩了吧？我有点同情，将包里的伞递过去，要不要一起走？少女抬头，碎发之下黑色的眼睛看着我，半晌低声：好。夏天的雨水带着植被的气息，那是我对学生时代最后的记忆。直到多年后，同样是一场淅淅沥沥的雨天，同样是同学聚会后的别离，发现包里那把旧伞，我灵光一闪，恍然，卧槽，他等的人不会是我吧？我从小神经大条，突然想明白这一点是在8年后的高中同学聚会上，大家多年未见，气氛热络，和我最要好的班长感叹，能来的都来了，就差白宁冰了吧？提到这个名字，其他人调侃，白宁冰现在可是出了名的商业新贵，应该没时间来和我们牛马聚餐了吧？说起来，白宁冰以前除了闷头读书，其他一个字不说，要不是那次方圆真心话大冒险，我们都以为学神是哑巴呢。方圆就是我，这也是我时隔数年再从老同学嘴里听见白宁冰的名字。高中时白宁冰是出了名的怪胎，在那个女生上厕所也要手拉手的年纪，他做什么都独来独往，所以在我真心话大冒险输了选择大冒险时，我的大冒险变成了在他拿起饭后水果要离开前，先一步够过去咬了一口，我尝尝你的。原本独来独往的人愣在原地，手里还有被我咬了一口的苹果，看见我冲他笑，真甜。他脸色爆红，磕巴，你怎么能吃我的？我没比他好到哪去，心跳到嗓子眼了，急匆匆将自己的塞进他怀里，要不要尝尝我的？我们交换。说罢没敢看他的表情，转身就跑。班长说那天白宁冰罕见的没听老师的课，盯着一个苹果发呆。而现在提到白宁冰，我却下意识地想到那个潮湿又温暖的午后，最后一场考试结束，哭声和笑声交杂，大家疯狂地拥抱在一起，给青春画上了一个句号。热闹散尽，歪斜的书桌，淅淅沥沥的太阳雨，还有一个等到最后也没走的少女。我问他还不走吗？他帮我锁上窗户，长长了一些的碎发遮住了他的眼睛，我只听见他开口，我想等喜欢的人一起。原来高冷话少的学神居然也有喜欢的人啊！知晓了今天八卦却苦于无人分享的我，好奇心爆棚，连整理桌角的动作都开启了慢动作，眼睛贼兮兮的朝着门外看，静等那位拿下学神的奇男子出现，嘴里还下意识的恭维你们感情真好。不，他突然开口，我闻声看去，他看着我，他还不知道我喜欢他。时光流转，老同学的调侃中，班长豪气的摆了摆手。最开始我问他，的确不来，但过了一会，他又问都有谁，我就一五一十的报了。他又说他尽量来，可是他来不了啊。我下意识的开口，其他人看了过来，怎么知道？我指了指包间里无人在意的背景，电视财经频道的直播采访，不就是现在吗？屏幕里身穿华丽衣裳的白宁冰，没了学生时期青涩的模样，但依旧话少，就是眼神更冷了一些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关注他的消息，大概是我妈说的。我从小反射弧就长，在毕业之后，总是莫名的想起一些自己忽略掉的事，比如午饭后课桌上偶尔多出来的一个苹果，比如收作业时，总有一个人仿佛完成一件重要的事一般，认真的将作业交到我手里。又比如我和白宁冰好像也没那么不熟，青春期我风风火火，却做了白宁冰小半年的同桌，这可害苦了我这个话痨。我也终于明白了老班的老谋深算，但他低估了一个话痨的执着。别说是对一个闷呆子，就是对空气，我都能唠半个小时。是以那段时间，常常是我对白宁冰的单方面骚扰。你的手好细啊，平时都用什么沐浴露啊？你躲什么？让我闻闻。学神，你好香啊！他僵硬的动作，愣是没躲。我讶然，这原本就是个玩笑。按照以前和同桌的剧本，现在应该换他抽手回来，羞涩骂我臭不要脸了。可我忘了，我换了个同桌了。这个同桌还是个闷葫芦。我下意识地打量那只被我抓住的手，触感微凉，白皙修长。因为常年握笔，笔身触碰的地方还有一层薄茧。因为我的触碰，指尖还跟着颤了颤，宛若蝶翼扇动。我呆，学神，你手真好看。可下一秒，他就好似触电一般收了回去。在我看过去那一刻，别过脸，声音青涩，别碰。这句话导致我此后的很长一段时间都觉得他可能不是很喜欢我，也怪我先冒昧了。讲台上老班还在对我谆谆教诲，方圆，白宁冰是好学生，别打扰人家学习。除了话痨之外，我其实还是挺听话的，要不然老班也不会对我那么宽松。所以我当时爽快的回好。低着头拿着笔奋笔疾书的人，笔尖突然顿了一下，仓促之间似乎飞快的看了我一眼。可惜那时我的注意力已经被下课铃吸引，没看见。我不缺朋友，下课放学几个人几乎都聚在一团，甚至为了贴心不打扰白宁冰，我一下课都是立马离开座位的，生怕其他大嗓门来找我。但不知道为什么，他好像总是有点不高兴，这让我越发清晰地认识到，或许白宁冰真不喜欢我。我安慰他，下个学期就能换座位了，我一定不选你，放心。我身边的人突然郑重其事地出声啊！我满脸茫然，也是做了同桌我才知道，白宁冰不爱说话，是因为一些原因导致的情感障碍，自闭让他若非不得已绝不开口。老班害怕我和他相处不好，悄悄告诉我的内幕，还嘱咐你性格活泼，他自闭寡言，说不定能互补呢。他失算了，我俩坐在一起，寡言的人依旧寡言，多话的人依旧多话，只是都不是对对方而已。难得那天白宁冰突然多说话了，他看着我茫然的表情，天色已暗，却坚定的一字一句没有。方圆，快来！不远处班长大声的朝我招手，我闻声站了起来。来了！洪亮的声音将那好不容易说出来的不喜欢盖得干干净净。就是现在。细想，话说学神都会红耳尖的吗？我和白宁冰做了半年同桌，他红了半年，时间过得真快啊！学神都变成大老板了，和以前完全不一样。多年未见的一群人看着屏幕里侃侃而谈的商业新贵，发出感叹：难
难得一见，没想到学神还有这么多话的时候。可惜这次直播很快就结束了，前1分钟主持人用了一个轻松的话题来结束这段采访。说起来，白小姐一直都是单身，大家都开玩笑，要不是你身边还有肖总，他们都以为你对男人过敏呢。主持人的话被打断，被采访的人坦然而坚定，我有喜欢的人。主持人没想到还能挖到料，顺势继续问，是在交往中？他还不知道，暗恋。白小姐也会暗恋某个人吗？白宁冰没有否认。有人说暗恋大多是因为胆怯和自卑，白小姐在面对喜欢的人时也会胆怯和自卑吗？他们不解，毕竟如今的白宁冰功成名就，自信也风光，可白宁冰却说，在他面前的每一刻我都怯懦自卑。班长曾经说过，像白宁冰这样情感障碍与拧巴的人，总喜欢把自己陷在阴云雷雨里。这样的白宁冰，要是有一天被人横冲直撞的闯进自己的领地的话，那注定会被死死的吸引，终生难忘。直播里主持人开了个玩笑，那白小姐准备什么时候告白呢？我们可以帮忙出主意。没想到屏幕里的白宁冰突然看向镜头，我心一跳，骤然有种和他对视的错觉。他说，就现在。包间外突然下起了淅淅沥沥的小雨，那场直播的插曲让大家愉快的开始忆往昔。要分别时，连场景都那么像6年前，哭嚎着拥抱着，最后撕扯着背道而行。我又想到了白宁冰，他到底还是没来。班长问，你不是和他是同桌吗？你们应该还有联系吧？有，但不多。白宁冰应该是个挺刻板的人，每年节假日凌晨固定群发问候，算吗？我笑着说，最开始我还会每一条客气的回复，但后来认识了更多的朋友，大学后工作又忙碌，这样的群发消息很快就会被其他消息压了下去。可他总是那么准时准点，以至于偶尔我还是会撞上消息在第一栏的时候。这也是过去这几年我总是没忘掉白宁冰，还能偶尔想起他的原因。我也惊奇他总能在我快要忘掉他时，突然提醒我还有这么一位同桌。我寒暄，谢谢，你也节日快乐，最近过得怎么样？那头总是秒回还好，随后又跟了一条，你呢？我打，哈哈，加班到凌晨，回复这条消息的牛马都幸福哭了。对不起，我是不是说错话了？我不解他的小心翼翼，不在意的回了一句，没事，玩笑而已。学神，这么多年你还是这么不会开玩笑。那头正在输入中的提示反反复复，可惜我没看见。地铁终于到站，加班牛马除了对自己被窝的渴望，其他一律忘得一干二净。待一觉醒来，那边已经回复对不起，干瘪又简单的3个字，安安静静的躺在消息栏里。例如最后一次节日问候，他突然又问方圆，你还记得毕业那天吗？那天的雨好大。我回，我记得，那天你说你要等你喜欢的人，我怕你淋成落汤鸡，送你一起走的。后来你等到了吗？他没回我，我到现在还困惑，他为什么突然和我提这个？那场雨有什么奇怪的吗？我翻找着雨伞，耳边是班长看见接自己的男友时着急离开的回话，群发什么群发，我们都没收到啊。我找伞的手一顿，脑海中迷迷糊糊的记忆在这一瞬清晰。你还不走吗？我想等喜欢的人一起，你们感情真好。不，他还不知道我喜欢他。后来他只等到了一个最后关锁门窗的苦逼，询问要不要一起走。额前细细的黑发遮住了少女的眼睛。好，滴答滴答，雨滴砸在伞面。我们走过了高中3年的走廊，走过了教学楼的爬山虎墙，最后走到了分岔路口。雨停了，分别时我和他摆手说了拜拜，他被留在原地。突然他开口，方圆。离开的人闻声回头，一辆大货车经过，机油味和雨后水泥味交织，发动机轰轰鸣鸣。我只看见少女的一侧衣角，隆隆雷鸣声将我惊回神。我呆滞了2秒，超长的反射弧终于回来了。卧槽，他等的人不会是我吧？哗啦啦，夜风吹起了雨滴，连带着屋檐之下的我也要遭殃。我顾不得其他，下意识想拿包里的旧伞，可雨没淋到我，一把伞遮住我的头顶。滴答滴答的雨声在这一刻清晰无比，娇弱的身影稳稳挡住了冷风。我抬头，刚才还在直播屏幕内的他，现在就站在我的面前，带着夜风的凉意，发尾雨水流下。他也看着我开口，方圆，好久不见。回忆与现实交汇，6年光阴，我终于又见到白宁冰。天气有些冷，但更多的是安静，连车来车往都变得如此清晰。要是聚餐之前看见他，我一定能笑着给他打招呼，学神，好久不见啊。但是时隔6年的反射弧终于回来了，我突然有点自恋的觉得，学神可能有点喜欢我，还是暗恋。这一时让我没反应过来，张了张口，呆呆看着眼前人，说的却是你来晚了，大家都走了。他好像理解错了意思，神色微动，甚至给我道歉，对不起，我以为我能快些处理好自己的私事的。我不明所以，摆了摆手，同学聚会而已，晚了就晚了，先处理自己的事才重要。而且还好你没来，刚才大家都等着你来起哄让你请客呢。提起他们，我嘴角下意识浮现微笑。高中时我们全班的感情都很好，对于白宁冰不过是善意的调侃，毕竟大家还不至于吃不起一顿饭。班长带了一瓶红酒，英国的呢。体育委员你还记得吗？他成了健身教练。话最多的小胖居然成了钓鱼佬，天天空军，好不容易钓了一条大鱼，趁着同学聚会提着炫耀，被大家一起压着送厨房炖了。而我话痨的属性依旧没改变，和白宁冰走在夜雨里，哈哈笑着和他叙旧，竟也找到了几分之前的熟络。你来晚了，同桌你都没吃到。他也不嫌我烦，耐心的听完，突然问我，那同桌有记得给我留一碗吗？这家伙怕不是想要我难堪，但没想到吧，他失算了。我露出被背包遮住的打包盒，扬起下巴，哼哼，你把我们都想成什么人了？大家给你留的，谁叫你说自己要来，怕你来晚了没了，特意给你盛出来的。
可到最后要散场了，你都没来，所以这碗汤从小胖手里挪到了 T 位手里，T 位手里又挪到班长手里。后来班长也要走了，他塞给我，豪气地说，要是你最后走他都没来，你就拿回去好好补身子。我将鱼汤拿到他面前炫耀，怎么样，同桌心里有你吧？再晚1分钟我可就要走了。我明明给他的是鱼汤，可他却盯着我。也是此时我才发现，我们在一把伞里靠得极近。6年过去，当初青涩的女生变得成熟俏丽，还散发着名贵香水的气息。她低着头，认认真真的听我说话，深邃的眼睛也盯着我。在我抬头与她四目相对的那一刻，她开口，同桌，什么靠得好近？我结巴着，心跳快了半拍。雨天重逢，依旧是一把伞，依旧是一起回家。我想到那段6年才想通的对话，莫名紧张。这家伙不会是要告白吧？告白的话，我该说什么？答不答应？虽然说他人还不错，长得也美，还挺深情的，但是我们毕竟6年没见，原则上现在就答应了，会不会不太好？可是如果不答应的话，我又忍不住多看了那张美的倾国倾城的脸一眼。终于定了原则，闭上眼睛，开口，我觉得我们可以先了解了解。你踩我脚了。2句话异口同声，轰隆雷声震得我劈头盖脸。我低头默默挪开，然后1步2步3步的走出伞外，举起双手默默捂住脸，转过身去。白宁冰下一秒就跟了上来，语气焦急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不舒服？我语气闷闷，我没事，你先别看我。还有，我顿了1秒，对不起哦。他倒不在意被踩得疼不疼，听见我没事后松了口气，看着我蹲成一团，悄悄勾起了嘴角。没事，我不介意的。好丢脸，没有人可以一直丢脸，除非那是方圆。3岁追小狗，一屁股摔个狗吃屎；7岁玩炮仗，炸了隔壁2大爷家粪坑；13岁苦练1年武术，才被老妈发现走错，学的其实是芭蕾。到了24岁，我甚至能看见自己臭美，以为学霸要告白，其实只是被当事人踩了脚。如果别人是顺风顺水，那我的每一天都是人在囧途。而今天囧到白宁冰面前来了，他说要送我一起回家，反正都是顺路。这要是高中时，一切倒也说得通。但是你不是搬家好久了吗？我问。对于白宁冰的家庭，我只知道他爸爸妈妈离异，他跟着妈妈，而他妈妈永远很忙。在我老爸还需要努力30年，全款才买得下巷子房那年，他家就住在分岔路口处的花园大别墅。在我们还是同桌那段时间，每次路过那，我都会对着2楼招手，白宁冰，起床了。这是老班对我的嘱托。白宁冰妈妈应该特意请求过，希望女儿能融入班级，所以老班也连带着让我多关心关心同桌。故而那半年，其实上下学都是我拉着他一起的。但其实白宁冰并不赖床，每次我招手时，他站在2楼的阳台，仿佛已经等了我很久很久，一看见我就转身下楼。蓝白相间的校服衬托的少女清冷脱俗，更别说他手里还拿着他家保姆做的煎饼，熟练的递给我当早餐。你不吃吗？我吃过了。我绝不承认，这是我这么殷勤叫他一起上学的原因之2。但高考结束后，我啃着冰棒溜着2哈路过，看见有工人搬着东西从他家别墅里出来，一愣，白宁冰呢？你是问这家的主人啊？搬家了。搬去哪？据说是国外，说是要去治什么病。我和白宁冰6年再没见过面，是收到他群发节日祝贺那天，我才问你的病好了吗？他过了一会才回，还差一点。他说他打着吊针，一只手回复会慢一些。我诚恳同情，那一定很疼。这句话后，隔了半个小时，我才收到回复，说的是之前很疼，那现在为什么不疼了呢？我不解，也没等我想明白，新的社交圈子，新的校园就朝我涌来，我就更没时间想了。白宁冰为我打开车门，坐上主驾驶时才说，方圆，我回来了，我搬回来了，我们又成了邻居，所以的确顺路。车上开了空调，车在音乐播放着大火的流行乐。花落的那一天，教室的那一间，我怎么看不见歌手的声音伴着雨水打在车窗上，清晰又模糊，气氛有些尴尬。但白宁冰并不觉得，他说完后像是闲聊的问，刚才你说我觉得我们可以先了解了解是什么意思？不愿回忆的丢脸时刻被提及，我打了个哈哈，却又没有说谎的习惯。没什么，就是你刚才突然离我那么近，我突然想到毕业那天你好像说要等什么人，什么人来着？我装傻糊弄，他却定定地说我喜欢的人。我说我要等喜欢的人一起。我一顿，下意识问，那你等到了吗？等到了。他握着方向盘，离家的距离越来越近，看着外面的街景，平静地说，我陪着你留到了最后，我还帮你关了门窗。我闻言一僵，他依旧继续。下雨了，他拿着自己的伞，问我要不要和他一起走。那天的雨其实不大，是太阳雨，可是他离我好近，我的心跳像打雷，让我错以为是倾盆大雨。我怎么看不见？消失的下雨天，我好想再淋一遍，他的声音和歌声混在一起。说着，我们一起走过了高中3年的走廊，走过了教学楼的爬山虎墙，最后走到了分岔路口。雨停了，他有点迟钝，到最后也没明白我说的是他，我有点不甘心，所以在他回头要离开的那一刻，我叫住了他的名字。但车道的另一边，一辆大货车经过，机油味和雨后水泥味交织，发动机轰轰鸣鸣，过去与未来交汇，少女与女人的声音重合。我错过了那个机会，自身存在的疾病让我无法再有勇气站在他面前。我终于下定决心去国外治病。6年了，我们好像错过了。可是广播里歌手轻轻唱着，我好想再淋一遍，没想到失去的勇气我还留着，好想再问一遍。车停下了，雨也停了。主驾驶的女人侧头看向我，愣愣瞪大眼睛，手无意识握紧安全带，与他四目相对。方圆，我喜欢你，暗恋2年，明恋6年，请问你可以答应让我做你的女朋友吗？白宁冰也记不得什么时候开始注意到那个风风火火的少年了，或许是爸妈歇斯底里的争吵后终于离婚，却又都纷纷将他抛下，各自忙碌自己的事业时，他呆呆地站在2楼的阳台上，看见对面少年叼着雪糕，牵着一只大狗，笑呵呵地训斥，笨笨，不要去别人家的花园。或许是转到新班级，班主任介绍他让大家欢迎新同学时，一阵稀稀拉拉的掌声中，中间那
排的男生睁着一双明亮的眼睛，笑着看着他，鼓掌最欢。又或是在他悄悄关注少年的第128天，他拿住了那个午餐苹果，却被少年突然凑上来吃了一口，冲他笑，真甜。随后将他的与他的交换，那只是一个恶作剧。可是他看着自己得到的，还留有前者余温的全新苹果时，心跳的却那么快。不和睦的家庭让他患上了情感障碍，连说话也成了问题。他开始习惯将自己封闭在小世界里，将门关上锁好，告诉自己，其实爸爸妈妈离婚了也没关系，一个人也没关系，一个人依旧能过得很好。他甚至已经决定了就这么过一辈子。可就在某一天某一刻，有人横冲直撞地推开了那扇门，阳光倾泻洒在他的身上。那个人大大方方地朝他伸出手，笑着对他说：“早上好啊，学神，以后我们就是同桌了。”他沦陷的彻底，那份暗恋让他默默保守了2年。到毕业那天聚餐之后，他终于决定鼓起勇气开口。作为学委，那人留到了最后，他帮着他关上门窗，他却傻傻地问：“你怎么还不走啊？”他说：“我要等我喜欢的人一起。”一个说话吃力的哑巴和一个神经大条的话痨，就这么各自理解错位，以至于当他和他走过了高中3年的走廊，走过了教学楼的爬山虎墙，最后走到了分岔路口，他才恍然，那人压根就没反应过来，自己说的就是他。所以他在他转身就要离开的前一刻，忍不住开口：“方圆。”他下意识回头，什么？货车轰轰鸣鸣，让他的青春也呼上了机油味和雨后水泥味。他以为他还有机会的，他们班是重点班，分数都相差不大，他们至少可以去同一个大学。但当晚离开了许久的妈妈突然回来问他：“宁斌，你真的不想跟妈妈一起走吗？”女人的公司一去了国外，却放心不下女儿，而白宁斌没想过要去，正要拒绝时，女人突然提到那里有最好的医生，最好的条件，一定会治好你的。他一顿似有所察觉，乘胜追击，忍不住道：“你不可能一辈子都不说话吧？爸爸妈妈对你有所疏忽，不配被你原谅，但一辈子那么长，总有人让你想要开口的。”他抬起眼，犹豫了3秒，脑海里是少年明媚的笑颜，艰涩的开口：“好。”而这一去就是6年。回来时，他用了最快的速度，忙着把国内的业务一点一点处理稳妥。期间，他每一刻都关注着少年的一举一动。他知道他谈过2次恋爱，却都很快分手。难过吗？难过。可那有什么用？没人会喜欢一个哑巴。就算真的喜欢，他也绝不允许自己拖累喜欢的人。好在毕业后，他再没有恋爱。作为他青春里一个苍白模糊的同桌，他也就只有节假日时才能有理由小心翼翼地打下那几个字：节日快乐，方圆，你最近过得怎么样？这些祝福有时候有回应，有时候被淹没，但至少从未一直被忽视。这让他庆幸，至少自己还没有被遗忘。所以他还有一个机会，这个机会能让他在这样的雨夜里，时隔6年，流畅又诚恳地对那个男孩说出那句话：“方圆，我喜欢你，暗恋2年，明恋6年，请问你可以答应让我做你的女朋友吗？”回到家里，我把头埋进被窝，手背捂着滚烫的脸颊，没有自恋，没有乌龙。白宁斌真的暗恋我，暗恋2年，明恋6年，可惜我都没发现这事。我偷偷告诉了班长，班长来了一句：“你为什么都不惊讶？”班长，我又不是瞎，这么明显了，是个人都感觉到了。我怒极，他居然敢说我不是人。班长无语，他笑得很无奈。不是我说，方圆，你的关注点为什么总在奇怪的地方？我怒气未消，鼓起腮帮子。什么？他直接，你要不想想，到底要不要答应白宁斌的告白呢？问题兜兜转转，还是绕到了原点。我想到白宁斌说出那句话后，车内安静了足足3分钟。最后他帮我解开安全带，打开车门，往我手中塞了什么。我恍恍惚惚的下车，没有思考，全凭本能，一步一步朝着家门口走去。方圆，白宁斌在叫我。我跟木头一样僵硬的回头，他对我说：“别忘了你的答复。”然后提醒我点头。我果然点了点头，傻透了。他笑了，笑什么？有什么好笑的？没见过吓傻的啊！论谁突然被这么一通告白，不当场傻了的？我好像没拒绝白宁斌的理由。论家世，他家也算世代经商；论能力，他事业有成，从脸到人找不到错处。可也正是因为这一点，我才犹豫的。班长直击重点：“你是怕你们差距太大，相处起来会闹矛盾吧？”我很诚实，是。对于白宁斌，我总有些顾虑。行不行试试不就知道了吗？你是都没事，你怎么能给他判死刑吗？方圆，你以前可不这样。班长一语中的：“是了。”方圆做事从来干净利落，行与不行，是与不是，试试不就知道了。反正只是谈谈恋爱，又不是立刻结婚，有什么不能试的？想到这里，我立刻神清气爽，猛地从被窝里爬了出来，踩着拖鞋就朝着门口跑去。厨房里，爸妈2个人腻歪着做饭。爸妈大叫：“方圆，要吃饭了，这么晚还出门做什么？你这孩子，记得穿鞋。”客厅的笨笨也朝我叫：“汪汪！”我胡乱摸了他一把，跑出门外。为了爱情，2人一狗都目瞪口呆。雨后，潮湿的地面还粘着枯败的树叶和花瓣，我好像又回到了那个夏天，奔跑在熟悉的街道，朝着岔路口的花园别墅。我朝着2楼招手，大喊出那个名字。白宁斌在2楼开着灯，那个人影似乎从未离开，一直在此等候。等听见我的呼唤声，毫不犹豫地跑下楼。只不过这次他手里没拿着煎饼果子，而是手足无措地冲进了我的怀里。他呼吸不稳，沙哑地喊：“方圆！”仿佛方才做了一场巨大的博弈。我笑着告诉他：“叫什么名字？你是我女朋友，要叫宝宝。”他抱着我的力道收紧，却又怕弄疼我，轻轻又珍惜地叫宝宝。终于我谈恋爱了，对象是我高中时的同桌，这个感觉非常新奇。白宁斌依旧不爱说话，但是喜欢听我说话。渐渐的，同事都发现，无论上班下班，总有一辆车跟着我。公司的前台会有给我的饭菜和礼物，电影院、游乐园我们逛了个遍。难得的休息日，我突发奇想，煲了一锅汤。看了一眼时间，恰好午饭前可以给白宁斌送去，索性打了个车到白宁斌公司楼下。这还是我第一次到他的公司前台。我问：“请问您找谁？”我看了眼给白宁斌发的消息，他还没
没回，应该有事要忙。回答：白宁斌，白总。前台笑容得体，请问先生有预约吗？当然没有。我摇了摇头，我等他来接我，这是个正常的程序，被客气的安排在后客厅。白总有一个很重要的合作正在谈，这边谁也不能打扰，请您见谅。偏偏也是这时，一个清晰的脚步声响起，我回头看去，一身西装的男人走了进来，气质非凡，走路带风。前台立刻扬起笑脸：肖总，您来找白总吗？后者淡淡点了点头，急匆匆径直上楼。我指了指他，怎么前台态度不一样？萧炎，那是白宁斌母亲为了他在国内稳定，公司派给他的帮手，的确不一样。我哦了一声，看了看手里的保温饭盒。白宁斌和合作方下楼送对方离开时，萧炎跟着他道：白总，我有话要和你说。白宁斌点了点头，是南疆那个项目吗？不是，一些私事，我订了餐厅，我们一起去吃个午饭，慢慢说吧。不行，白宁斌回答的果断，这在萧炎意料之外。为什么？后者没有停顿，公事公办，就算是有私事，也可以在办公室细谈，一起共进午餐，太私密。我有男朋友，就算他不会知道，但也不行。萧炎在听见男朋友这3个字时，满脸震惊，还没来得及开口，白宁斌就抬头看见了一个眼熟的饭盒，但他环顾四周，却没看见熟悉的人。他着急地指着饭盒问前台：拿这个饭盒的男生呢？前台朝着后客厅看了一眼，奇怪，明明刚才还在这里的，怎么放下东西就走了？白宁斌抓住了刚才问题的关键。前台：对啊，刚才肖总来的时候也看见了，那位先生没有预约，说是白总会来接他的。也是这时，白宁斌才慌忙打开手机，黑屏没电了。他表情空白了一瞬，白总。萧炎很久没在白宁斌脸上看见这副表情了，上一次还是他治疗未痊愈时，情感障碍者应激的反应，让白宁斌的手微微颤抖。他眼中闪过前所未有的恐慌，在身后人的惊呼中朝着外面跑去，往这里走。500米外就是市中心的小花园。他跑到那里的时候，正看见男生安静地坐在花坛边，看着池水里的金鱼成群结队地游来游去。许是他跑得太快，呼吸声急促，听见动静，我回头，有些不好意思，我觉得那里面闷，就出来走走。白宁斌没说话，只是上前紧紧地抱住道歉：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，手机没电了。我以为休息日按照你的习惯，你会待在家里休息。我回答，但我心血来潮，给你炖了碗汤。他还是那么不善言辞，只能反复对不起。也是此时，我才发现白宁斌有些不对劲，急忙离开他的怀抱，然后呆住。白宁斌哭了，拉着我的手不放，如同犯了错的笨笨，说着我错了，你别生气，别分手，别丢下我。可是笨笨是狗啊，这下好了，我没生气，但要哄他了。再反复保证我只是觉得闷，出来走走，不是因为生气，也不是想和他分手后他才消停，却还是惴惴不安。我和萧炎只是同事，我们从来没有过什么的。我摆了摆手，要是真的有什么，我早就甩了你了，还会揍你一顿。我不会告诉白宁斌。在萧炎出现那一刻，我的确有些动摇，觉得我们是不是真的不合适？不是因为萧炎，而是关于身份地位和财力的差距。但就在刚才，我坐在花坛边数着一只一只的金鱼的时候，我突然想到高中运动会时，其实我伤过一次脚。一直不与人接触交往的白宁斌是第一个冲上来，扶着我直冲医务室的少女，清瘦的肩膀骨感十足，硌得我更疼了。等到了的时候，我表演欲上来，捂着胸口喊疼，同桌，你这是谋杀。然后白宁斌就哭了，无声流泪，慌乱无措的样子就如同刚才一样，说着对不起，仿佛是弄坏了自己最珍贵的宝贝，吓得我再也不敢和他开这种玩笑。医务室的医生再三保证我伤的只有腿，这才好。那也是我和他的秘密，估计谁也没想到，外表高冷的学生其实是个哭包吧。我想着想着就笑了，可我也不想让他哭，所以我愿意给他一次证明的机会，证明我们的路可以走到最后。这一点我还没来得及和白宁斌说，他就已经拉着我回到了公司，在一众员工惊愕的目光中，举起我和他握着的手，坦然地开口向大家介绍，这是我男朋友，我追的他。场面寂静3秒，随即是一片哗然。所以白总，你采访说的暗恋就是真的吧？是先生炖的养生汤吧？又幸福了，老板他怎么可以又有钱又有颜，还有这么好的男朋友？先生看看我，我也不差的。这话说的，他真要看上你，你不就炸了吗？一群人开着玩笑，我怎么觉得是白总会炸，然后炸死你？也是此时，白宁斌想起刚才萧炎的话，坦然问，你刚才说的私事是？萧炎勾起嘴角，我要出国了，定居董事长那儿，还有个分公司主理人的位置等着，而且当时我可是因为这个才愿意暂时调来这帮忙的。白宁斌像任何一个合作伙伴一样，拉着我的手，祝福我和我爱人一起，恭喜你，坦坦荡荡，一举打破两人隐隐流传的传言。这是多年后我和萧炎熟悉了，他才和我吐槽过，白宁斌有暗恋的人，这是全天下的人都知道，人家心中有人。那我是脑子进水了才会喜欢他吗？哥有钱有身材，没得选了吗？难得高兴。白宁斌大手一挥，放假半天，这下真的全场欢呼了。他偷偷拉着我先跑，我们骑着单车再次回到了高中时的校园。老班头发又白了一些，看见我俩牵着手时哈哈大笑，你俩结婚的时候一定要给我发喜糖。下课铃声响了，广播里放着那首流行歌《花落的那一天》。刮风这天，我试过握着你手，但偏偏雨渐渐大到我看你不见。还要多久我才能在你身边？等到放晴的那天，也许我会比较好一点。从前有个人爱你很久，我们在一群群青春洋溢的少男少女中牵着手逆行而走，抬头，这是个晴天。晚安。